学带来最新专辑的歌曲《想自由》。大番薯先生，大家好，现在很热哈，好热。然后我现在就来唱歌，这首歌是《想自由》。台下看佑嘉唱歌，我真的觉得非常的高兴。我们公司有这样一位歌手，
2007年到现在4年了，然后不管什么时候，佑嘉在什么场合唱歌，就是他一唱起歌就是进入那个歌里面，然后什么事情都不管，然后带给我们最好的诠释跟最好的感动。真的再次掌声鼓励这个很棒的歌手林宥嘉。宥嘉那个专辑终于发行了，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我想，因为其实昨天我去拍了一个 MV， 对，然后呢，就是在拍这个 MV 的途中，就是有在播整张专辑，就跟你们拿到的版本一样整张。然后我就在检查一个东西，就是纪念品跟那个不换中间有没有相隔久一点。结果真的有没有？有哈。所以我真的觉得，真的，我觉得公司很用心。我觉得这张专辑真的做得很用心，不止用心，我真的觉得它蛮好的。所以我希望就是你们可以听一下。那个刚宥嘉讲的那件事情，我要再解释清楚一点，就说其实这次宥嘉在所有的歌曲，其实到最后的混音阶段，他都参与了非常多。然后，最后都混音完了，然后他就问我说：“哎，歌序是怎么排？”那我就告诉他歌序我的排法是怎么样。然后他就告诉我说：“不，纪念品那首歌因为混音混得很锐利，那后面那首歌不换混音方法比较不一样一点。那他希望纪念品跟不换中间的歌曲 CD 都有一个间隔的描述，那他觉得说不换前面要空多一点点，好，这样有一个呼吸，让在从纪念品到不换的时候听起来不换也会很好听，不会显得不换就弱掉了。就是每一个细节都龟毛，然后不是龟毛，就是希望在每个细节都做到最好，尽量减少缺点的林宥嘉同学，谢谢。那个我怕冷场，等一下我还是，我看到你无名5月6号那天晚上有发一篇文章，你是怎样？是自己穿着睡衣，然后拿着专辑？没有，因为就是那一天我去上了电视通告，然后我要在很短时间介绍专辑，是，然后我觉得我讲的蛮流畅的，所以我回到家就觉得自己觉得就讲得很好，我就帮自己鼓励一下。可以再表演一下你当时在家里是怎么弄的吗？就是站到椅子上啊，就这样之类的。所以其实对这次专辑真的觉得很满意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对啊，而且我会就是更加的努力，对自己更加努力。更加的努力。OK。